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吗？我是陶大宇，我祝福英皇体育的朋友们红红火火，都能够在英皇体验精彩人生。像国彩刚出来让球的时候，由三个选项变成了两个选项。刚开始，不让球的一赔和让球的一赔有的场次都在 1.8 以上，那么全包这场，再加上一个很稳的赔率在 1.2 左右的，买成两注两串一 M 倍，那是很稳的。我给你算算，假如某队胜的赔率是 1.8， 让一球负是 1.8， 再加上一场 1.2 的，两注两串一竞彩同一场让球与不让球不能混串在一起，两个只能对一个投入。一个两串一单倍是2元，两个是4元，利润是8%，已经是很高了。所以当时很多体彩店老板自己都几十万几十万的投，他们还有7%的返点，加起来就是10%几捡钱呢。所以体彩中心很快就发现了，现在能找到两个都是 1.74 以上的都很难。当然在外围上还有这样的机会，不过没有那7%的返点，外围的返还率在94%左右，国彩是86%，外围的赔率当然高。像今天 OU19 资格赛塞尔维亚 U19 vs 立陶宛 U19 这场，开出了主让 2.25 球的盘口，你可以投注立陶宛受让 2.25 球胜和全场大小球大于 3.25， 这样你最差还能存活一个输半，在串子里还有用，那就是2-0-3-0结束，30多个比分，还有可能出别的比分，只要立陶宛进球我就有至少一个全对，2-1、3-1，要是出现像3-2以上的大比分，我就两个全正确，即使对一个赔率也不是很低，作为在串子里的一个还是很可取的。记得下方点赞、关注、评论，我们这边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回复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